情风水学啊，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如何避免踩到地雷。常常呢，有一些朋友呢会跟我分享哈，也是一种诉苦，就是说他婚前不知道这个男人的这个品性，然后婚后才知道，但已经来不及了，已经结婚了。那所以我觉得两个人要结婚之前，甚至说两个人要谈恋爱之前，我都建议一定要先经过当朋友的阶段，先当普通的朋友，再当普通的好朋友，再当知心朋友，再当男女朋友，再当另一半，就是有这样循序渐进的过程。这样有什么好处呢？其实这个就是在学习爱情的学分。你在跟他相处的过程中最好是他开车，然后你坐着他的车，下班尖峰的时间，然后车辆很多，交通非常的拥挤，你看他怎么样把你载到家，有没有猛按喇叭，有没有在车上呢开始讲三字经然后这是白痴是不是，不会右转了，你怎么站了这个左转道不动啊，你怎么怎么样怎么样，你就可以知道这个人的人品好不好，开车有没有耐心，有没有同理心别人违规了，也许他新手上路，别人呢一直超你车，说不定他家里有人急着要生小孩，有没有同理心去看别人，还是一味的就是因为你挡到我的路了，我就给你按喇叭，类似这样子，你就可以知道这个人的人品好不好。还有呢，家里有爸爸妈妈，偶尔呢可以在家里吃完饭喝点小酒，看他会不会贪杯。如果呢他跟未来的岳丈呢越喝越高兴，喝到最后都吐了，这个酒品不好当然并不是说酒品不好就一定不可以跟他在一起，而是你有没有智慧去彼此慢慢的去调节到他可以怎么样的去限制自己。那还有呢一种是比较暴力的，好，比方说也许你在刚好某件事情很不高兴或者怎么样，然后再跟他吵架的时候，他会不会动手动脚，这个也是观察的一个很大的重点。但奈何很多的人呢在遇到这个感情的时候呢，人家说昏头了嘛才会想要结婚嘛不管怎样呢，就是有时候你明明知道这是一个渣男，就是你在跟他交往的过程，他还是有很多的女生在跟他暧昧的简讯，可是呢他又不愿意很大方的承认你是他的女朋友，又或者他明明大方承认你是他的女朋友，可是呢他还是不会停止跟别人暧昧，像这个你都应该要有心理准备，这就是渣男的前兆。如果你要为了这一个高富帅的对象而选择委屈自己，将来他有可能劈腿或者做出让你更伤心更头痛的事情。所以我觉得在感情的过程中呢，一定要记得这五个步骤，先当普通的朋友，再当普通的好朋友，再当知心的朋友，再当男女朋友，再当另一半，就是循序渐进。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夫妻婚后的经济理财的问题，这个男生会不会理财也是一个观察的重点，他会不会乱花钱，他会不会没有量入为出，他有没有养成记账的习惯，还是他是不是很年纪轻轻的就已经会买长期的股票投资，或者就会适时的投资一点基金。那么有投资基金的人呢，投资股票的人通常呢他钱不会乱花，因为他想要把他的钱用在投资理财上面，因为你不理财财不理你。如果像这样子懂得节省懂得理财的男生呢，当然你们婚后的这个经济方面比较不需要太担心。那当然呢婚后的经济应该怎么样的分担，这个我觉得在婚前也要慢慢的搞清楚，不要等到这个都已经结婚了，后面才发现这个男的很会理财，但是他从来不拿自己的钱出来，都是花你的钱，等到那个时候你再要抱怨或者再要跟他约法三章，都已经是慢一步了。所以希望看到这个视频的朋友可以广传，可以分享给大家，希望大家都不要踩到
爱情的地雷谷。